然后这个译者的话呢，我刚才也讲了，就是这个译者呢，就是大概是可能这个公元734年的时候呢，就是出生，然后出生以后，从小呢，就是他对这个善法非常有这个信心，然后呢，就是刚开始的时候呢，就译制了很多的一些这个声闻乘的一些上师啊，就学习了就是阿毗达摩啊、俱舍论啊等等等。后来呢，就是大概27岁的时候，他前往这个印度的那兰陀寺，那兰陀寺呢就是译制了这个只有当这个就许许多多的这个那兰陀寺的一些这个上师，然后呢就是唯识颂啊，还有这个瑜伽部啊，就是这个中观法门等等，就是一些这个就很多的这些法要。后来呢，有前往这个印度这个南方，就是数次这个五部密法当，就是很多的这个密法这个修学就密法这个修学。同时呢，就是他也是好像觉得是18年当中，就是印度各个不同的，就是在这个富塔南里呢，就是信持这个善法，就是可能是就像我们密宗的里面所讲的那样，就是八大石头林呢，就是信持8种这个这种信持这个密信就是也有这样的一段经验。后来他在那个40几岁的时候呢，就是特别向往这个五台山，就是然后呢，就是从这个好像从广州这边就是经过到这个长安，就前往这个五台山。那么之后呢，就是受到这个皇帝的这个敬奉然后呢，也是在这个长安，就是包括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四世华严然后呢，还有我们经常应用的什么这个六趣这个般若蜜多经呢，就是大乘六趣般若蜜多经呢，还有我经常应用的这个心地观经呢等等，就是翻译了许许多多的这个经典就许多的经典。那么后来他圆寂的时间呢，应该是按照他的这个一些时间来看的话呢，好像那个798年的时候呢，还这个注释着，就是然后呢就是圆寂的这个时间的是并不是很明显，就是历史上就我都以前查过一些资料，但是呢这个意思就是不是很明显的。但当时后来他就翻译，尤其是翻译那个《华严经》的时候呢，当时的这个唐德宗就是经常的每天都是来一次就是确实那个时候唐代的这些皇帝就是对佛教的重视程度的话，我有时候是非常非常的这个羡慕就是非常的这个羡慕，就是然后他在仪场当中的话呢，就是经常来了以后的话呢，如果今天皇帝有什么其他的这个包括一些朝政上的事情的话呢，那么向那个医师这个请假，就是今天我不来可不可以？就是我要去出差，就是到什么地方去，就是治理国家的事情。然后医师呢，就是点头，就允许以后呢，就是皇上回来的时候还禀报那个小家，是这样的。就后来就是他这个译了就翻译了这个《华严经》以后，这个四世华严经是经过3年就是翻译了这个3年，就是然后翻译完了以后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皇帝呢，就是给他也是封上那个叫什么，就是叫这个三藏就是三藏这个般若三藏般若的这个称号就三藏般若的这种这个称号所以在当地来讲呢，就是对佛教的这个贡献就是非常大，而且这个他所翻译的这个词句来讲就的确是特别殊胜的。原来上师如意宝去五台山，就是当时我也是这个不像现在一样，就是有网络就是很多这个寻找就比较方便，就是那当时呢，我也在那个这个五台山的很多寺院里面就是寻找，就是幸好后来就是找到一些译本，就是然后对照之后的话呢，感觉就是这个译本是很好的。然后我们回来以后，这个学院的4种这个导游的话呢，就是每天上完课以后呢，我们当时只是每天都是念那个汉文就是念的也是汉文，好几年都是一直念这个汉文，就是那么后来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我们的这个课诵变成藏文呢，就是就现在我好像字面上都不会念了，原来我好像后来就是会背，就是会背，现在我字面上都不会念了，所以是人老了以后有时候特别糊涂。
所以我们当时我也这个选了这个就是三藏般若的这个一本啊，就是三藏般若。但后来看呢，的确这个是汉地也是在这个就很多地方呢，就是以前也是念诵过，就是以前那个唐代的这个开王释教录吧，就是在里面也是说过，就是说是在那个他说这个国外的这个一些西域的地方呢，那么就是这个念诵法院的时候呢，就是诵这个经典啊，就是当时呢，就是在唐代的时候呢，说是他这个诸位的这些西域的国家的话呢，都会念诵这个普贤行愿品。的确也现在也好，就是过去也好，我们藏地的任何一个寺院当中的话呢，不管是任何宗派，就是都会念这个普贤行愿品。我想汉地呢也是确实是同样的啊，就是也有很多这个寺院也好，在家人也好，就是大家都是信着这个普贤行愿品，就是汉地也有一些注释啊，就是也有一些这个注释，所以我想呢就是这个缘起的话呢，就是大家一定要这个。怎么说？对这个法呢，就是产生一种这个信心，就是本华老和尚呢，就是他这个实现这个愿记了。但是呢，我当时是几年前吧，就是几年前就是跟我一起那个在这个弘法寺的时候呢，就是他当时亲属给我了这个一本，就是他那个在五台山这个用自己的这个血啊，就是写的一个就是普贤行愿品，就是我觉得是这个当时我升起很大的这个信心，就是这现在看来呢，这也是一种可能这个缘起吧，就是缘起，因为他当时在这个文革期间的话呢，就是抄了很多的这个经典，就是从一些介绍当中看呢，抄了很多的经典，但很多经典呢就是不翼而飞，就是因为当时的各种这个兵荒马乱的各种这样的时代当中的话呢，很多都是就是已经没有了，但现在志存的这个就是这个他这个学习的就是这个普贤行愿品呢，我觉得呢，我们很多人都是确实是以这个普贤行愿品呢，就是作为是自己的一个终身这个所修持的法。那么我们要修持的话呢，从它的字面也好，从它的很多的意义上面呢，就是要这个理解，就是才是这个修得更好。就是否则的话呢，念诵也虽然有非常大的这个功德和意义，但我想还是大家就是一定要我刚才讲的，至少也是字面上能这个解释的，每个人呢就是能解释的，要达到这样的一个这个目标啊，就是所以我们今天呢可能讲这个普贤行愿品呢。就是每天都是讲就是讲不是每天啊，就是一个礼拜当中讲1-2堂课是吧？